OK，好，好，那我们现在就要进入今天的单元，请确定一下你的这个今天的单元哈，我要稍微跟各位提示一下哈，今天的这个单元作业哈，跟以往有个不一样的地方是，我有把一篇论文的全文给放到了这个作业的资料夹，好，所以请确定一下，如果你目前用的电脑没有办法看 PDF 档案的话呢，你可以把它上传到你自己在用的像 Google 云端硬碟，好，那么 Google 云端硬碟是它一定有一个 APP。好，可以去浏览它。好，因为里面这里面今天今今今天呢，主要有很多都会是要做那个有算是限量回答的挑战题。因为在这本电子书，好，大家可以看一下，今天这个第二部分，我们是要回到用正向心理学的资料来演练。上次我们已经初步认识的，我们已经认识，我们开始认识的这个 DPLYR 的各种函式，好，也就是刚刚我在讲解那个，上次的那个活的演练活用题，又再介绍过一次的那些描述统计用的函式，好，那在跟电子书不一样的就是。这一次呢，练习一，它比较像是，跟在我们的单元四，好，曾经有做过的，好，这一就是一开始的汇入资料的部分，好，那就是你们，请各位现在呢。你的那个 assignment 004，就是今天已经发回评分的这一份资料，如果你有，他还你的作业的档案现在应该是它有一个完整的这个资料路径的，请你们就是直接好，参考我这样子做，但你们的跟我的不一定一样，就是把他们的这个 data 给就是。就是说给汇入进来，然后在练习二，其实就是把这些路径指定好之后，把我们这个单元要演练的，也就其实也是跟单元四不，对不起，哦，单元五，哦，这个单元五，它这两个单元要演练的资料是一样的，好，哦，请你们就是把它。按照哈这个set 就是把要准备的，就是 participant 所有的问卷的回应啊，participant participants info 以及 all 就是 all 就是实际的 summary data 哈，因为这是在练习前面的这个。Assignment four，我们就已经做过了，好，所以这个是最基本要做到的，所以这次请注意哦，不只是要注意要准时交之外，那这些都是你基本上都是要跟练习四是一致的，所以基本上你那个作业四，你那个有做好的，你直接 copy 过来就好了。就 copy 过来，就是这个练，就是 set up 跟练习二，哦，要准备的 chunk。好，然后现在有一个小小的问题，这个我觉得当成什么限量回答有点太小看各位。好，那么我就这个问题很简单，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像在这个 summary data 它所选的这些变项里面，是不是少了？在这个研究里看起来好像很重要的，就是 intervention，就是介入措施的这样的变相，那这样的变相对之后
好，对这个单元后面我们这里还有后面还有这几道的演练，少了这个变相到底会有什么样的差异？好，对对，对不起，在刚才对不起，那个讲的不够精确，就是少了这个变相，对后面的演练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好，大家可以在聊天区大致的讲一下就好。OK， 好。OK， 好，刚刚那个有同学问题，那个助教在聊天室有帮忙回答了。好，好，那么现在练习，因为都是在前面作业单元。单元五作业四的地方我们都已经做过的，就请同学自己直接把你在那个作业四里你有做成功的 code copy 过来就可以。那么稍微想一下，如果你成功 copy 过来，你自己可以稍微 neat， 你可以先做一次 neat。先做一次 neat 来测试看看 O 不 OK。 好，如果成功的话，应该就是代表说这些物件都可以建立起来了。然后想一下齁，如果因为现在这个 summary data 其实是后面的所有的练习都会要用到的这个 data set， 但是它没有intervention 这个变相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好，大家可以那个想一下。那么现在也同时齁，因为到中间下课还有点时间，所以我想再呼吁一次，如果说你是因为有那个设备或是软体的问题而没有办法就是自己执行那个。就是没有办法执行这些操作的话，请直接跟我或助教联络，稍后会把那个 RStudio Cloud 的连接给你。好，那你就可以做就是跟所有同学一样的操作。那只是 RStudio Cloud 的唯一有一个不一样，就是像就是处理这种外部汇入的资料。好，外部汇入的资料就是比较，这一个是比较可惜的啦，就是它的这个外部的资料一定要放在这个作业的资料夹里面。那这部分的有一些操作问题，那个等一下会在那个上课就是中让你们演练的时间哈，会帮你们来那个再做一次那个说明或是排除。好，那这边那个有没有任何的，就是把 copy 后，我应该不用再做一次 render 或 neat 给你们看的，你们自己现在应该如果说是这个都能够知道怎么操作的话，你应该都可以成功的 neat 出一个就是有这些资料已经汇入进来的这个网页档。那这个 head 这里有加一个 head summary data， 就是你可以再从那个汇出来的这个网页档中可以看到就是summary data 的这个前面的资料。好，我这边只做那个 R chunk 的执行。好，你们就可以看到齁，应该成功的话就会最后这练习二这个 chunk 会列印出就是 summary data 的前六列资料。现在不能 inner join。
有同学说不能 ESRE，你要检查一下你的那个资料集里面，你有没有去更改？我觉得可能是变相的名称，你要看看有没有不小心被更改了。嗯。